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包包，欢迎收看篮球电饭煲，带您了解最新鲜的篮球资讯。这绝对是 NBA 历史上最杀人诛心的绝杀，从接到球到扣进篮筐只用了短短 0.2 秒的时间。如果韦德看到这一球，不知道能不能打出10分。而亲手创造这一神迹的，便是那位无冕扣篮王阿隆·戈登。北京时间2025年4月27日 ，NBA 季后赛正在火热进行中，快船坐镇主场迎接联盟第一人尼古拉约基奇的挑战。赛前两队大比分来到了2-1，这场比赛的重要性不言而喻。如果快船能够赢下这场比赛，那么快船拿下整个系列赛就只是时间的问题了。而对于掘金来说，这是一场绝对不能输的比赛，而比赛的走势也是一波三折。上半场两队你来我往，掘金始终保持着微弱的领先优势，却一直无法拉开比分。面对这种焦灼的情况，两队的防守强度也是逐渐加大，而裁判也是选择把比赛交给球员本身，这也间接的导致了双方火药味逐渐浓郁。终于在上半场结束前，双方爆发了一场大规模的冲突，戈登更是冲出重围，想要暴揍哈登。好在双方球员迅速拉开，然而本应该驱逐离场的动作，却在裁判观看完回放后，只是不痛不痒地给予了一个技术犯规，而这也为全场比赛最后时刻的绝杀埋下伏笔。最终上半场结束，掘金仅领先2分。可到了下半场，场上本来焦灼的比赛却突然一边倒，掘金在约老师的带领下，迅速发起了一波进攻高潮，而快船在一波断电后，比分也一度落后到22分。可就当人们以为快船本场比赛就要交代在这里的时候，两队的形势却发生了180度的拐弯。面对掘金突然的断电，小卡率先发难，连突带罚的拿下4分，而哈登也不甘寂寞，成功打成2+1，一波7-0的小高潮成功打停了掘金。可暂停回来后，掘金的形势依然没有缓解，不仅防守端接连漏人，进攻端更是失误不断，而快船也是不断的迫近比分。在全场比赛还剩3分02秒的时候，祖巴茨篮下空篮打进，成功的将比分追到只差7分。而这还没完，铁了一整场的鲍威尔突然的2记底角3分命中，而被球迷诟病的博格丹也成功的在篮下打进2分。在比赛还剩1分11秒的时候，快船终于完成了比分的反超，惹怒了的约老师却突然发难，底线突破造成祖巴茨犯规，2罚中1，随后更是面对后者打进一记不讲理的后仰投篮，又一次将比分反超2分。尽管最后时刻祖巴茨成功将比分追平，但还留给掘金8秒的时间，而这8秒却将永久的载入史册。掘金发球，约老师接到球选择单打，快船见状立刻选择双人包夹，而约老师也没再选择传球，而是比赛最后时刻转身强行出手，而篮球也是成功的偏离了目标。就当人们以为比赛就要进入加时的时候，篮下的戈登却突然高高跃起，在时间还剩0.2秒的时候将球补进，而这一球是否有效，肉眼根本无法看清。快船全队也是愣在了原地，连约老师也是摇头走向替补席。然而亲手创造这粒进球的戈登却是跑向球员通道，或许只有他自己清楚知道这球有效，而裁判观看回放后也成功的确认了这一消息。最终掘金凭借这一颗神奇的绝杀，成功的赢回了主场优势，而这轮系列赛的悬念也再一次持续下去。但我相信很多年后，当人们在聊起这场球的时候，这个逆天绝杀必然会记忆犹新。